来看今年 APEC 经济领袖会议早起正式开始，咱国的代表林胜义是排伫第5顺位出场，一出来就甲南韩的总统李在明来握手翕相，互动大约40秒哦。但是伫转播的时，小解台湾的字卡，国家的名是写台湾，冇中华民国的国旗，佮用主要的经济伙伴甲精品的竞争者来小解台湾。Chinese Taipei林신희 회장입니다. 满面笑容行入去会场，甲南韩的新任总统李在明伫背板头前两个人握手接面翕相。李在明问好林胜义也点头回应。2005韩国 APEC 经济领袖会议10月31日开始。接下来就位在经济领袖会议所举办的庆州和白国际会议中心，我方代表林信义今日先后参与第1场圆桌会议，与企业代表对谈等，外界关注他与各经济体的互动成果。林胜义入场的顺序排伫咧国际货币基金 IMF 副总裁乔治爱华、越南国家主席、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加泰国总理后壁排第5，排伫咧后壁的是新加坡。媒体中心现场直播画面的字卡是以台湾国家国旗，也讲台湾是南韩的主要经济伙伴，加精品的竞争对手。另外，包括韩国国营有线电视频道 KTV 国民放送，也伫标题采台湾的国旗。伫第1场圆桌会议，林胜义是坐伫咧会议厅倒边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是坐伫咧正边，两个人差不多是对角线。因过无翕到两个人有互动。另外，经贸办谈判总代表杨定年讲，台湾跟美国有互动。川普总统在这里很短暂时间就回去了，所以呢，是跟这个副贸易代表，他来出席 APEC 这个双部长会议。你们大概好奇我有没有跟他往来？有，我确实有跟他往来。杨定年伫咧参加 APEC 商部长会议了证实，甲美国的副贸易代表示威者有互动，因过强调，因为核心原则无方便讲内容。因若关系议题，行政院副议长陈丽君也伫30讲，按算伫 APEC 了后，双方会继续沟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